上次视频我们谈到了匈牙利诗人裴多菲，这次我要讲讲他的家人和他的死因，解解这个百年谜团。1846年9月，23岁的裴多菲在舞会上结识了伊尔诺茨伯爵的女儿森德莱尤里亚。这位美丽的姑娘使年轻的诗人一见倾心，但伯爵却不肯把女儿嫁给这位穷诗人。面对阻力，裴多菲在半年时间里发出一首首情歌，鼓动尤利亚冲破父亲和家庭的束缚。L'anno che fu io è di fuori Mario, chi darà un succio a sigla con questo tiario? Da c'è qui, ho sarete un piccolo scavone, ho bello in ban usno per slavi con lubi scuola. L'anno che vuol adu, ho fu io che tolda l'an, fergata che cal, ho fatto chiano, da c'è qui,ha szeretem egy kis madárka volna. Bennem ütne fészket, és ott álgomom darab volna. 1年后，他们走进了婚礼的殿堂。裴多菲曾说过，爱情是我写诗的源泉。他从尤利亚结婚后，觉得自己幸福无比。妻子不仅善良美丽，更重要的是他们志趣相投，有着共同的理想。特别是在1848年3月15日布达佩斯起义的时，妻子成为裴多菲得力的助手。但是在裴多菲最著名的抒情诗《九月的最后一天》中，却充满无限忧伤。他预料自己并将死在战场上，而他死后妻子很快会忘掉他。他的预料完全正确，裴多菲在战场失踪后不到一年，尤利亚脱掉黑纱嫁给了一位大学教授。100多年来，裴多菲的死因一直是个谜，普遍有两种说法。第一种是1930年在维也纳档案馆发现一份可以证明裴多菲在1849年独立战争中牺牲的文件。第二种说法是一位从俄国回来的匈牙利战俘声称，在西伯利亚的战俘营中有一位叫彼得洛维奇·山图尔的同乡，与人们所说的裴多菲很像。波兰两位革命家也都声称在战俘营中见过此人。在上世纪80年代，一个叫莫尔毛伊·费伦茨的企业家在裴多菲老家开工厂发了财。费伦茨想为裴多菲家乡做点贡献，就花费重金组织了考察队探寻裴多菲的下落。考察队在西伯利亚找到了一位80多岁的老人，老人说村子墓地埋有一位叫彼得勒维奇的外国革命者，他的样貌出身都与裴多菲很像。相传他与当地邮差的女儿结了婚，还生了个儿子，后死于肺结核。而裴多菲当年就是因为肺结核才被迫退伍。于是考察队邀请老人一同前往指认。到达后，考察队惊奇地发现墓地与当年流传的裴多菲墓地照片惊人相似。考察队在现场挖掘出20多具遗骸，并找到了一具高度疑似裴多菲的骨骸。参与考察的匈牙利人类学家吉塞伊一眼认定，这就是裴多菲的遗骸。裴多菲生前有2颗虎牙，还是左撇子，十分易于辨认。且他生前曾断过2根肋骨，并患有肺结核，这些都在遗骸中得到确认。就在真相即将大白的时候，匈牙利官方报纸刊发文章，要求大家不要相信裴多菲做了俄国俘虏并在西伯利亚结婚生子的鬼话，还指责考察队故意污蔑匈牙利的民族英雄。在政治势力的打压下，考察终止了。莫尔毛伊不仅没有获得荣誉，还遭受社会各界的口诛笔伐，甚至被陌生人殴打，最终灰溜溜地离开。前苏联解体后，大量历史档案逐渐开放，在1849年战俘名单中查到了裴多菲的名字，而这个名字恰好与裴多菲的原名亚历山大·彼得勒维奇符合。2014年9月，位于上海的司法鉴定所收到了一份特殊的委托申请，申请人是匈牙利裴多菲委员会主席莫尔毛伊。在西伯利亚找到了他的遗骨，而真相究竟如何呢？日前，位于上海的司法部司法鉴定研究所给出了一份检验报告，或许正在将真相逼近人们眼前。对，
就是当年组织寻找裴多菲尸骸那位，希望通过现存的与裴多菲有母系遗传关系的两个女性后代进行线粒体 DNA 鉴定，以验证裴多菲遗骸的真实性。为了解开裴多菲的生死之谜，上海组织了专家队伍，最终检验结果提示送检腿骨与血样间具有较近的生物学关系，客观上支撑该腿骨极有可能为裴多菲本人的这一事实。2015年3月13日，在匈牙利召开了记者招待会，匈牙利裴多菲委员会采纳了上海法医物证室给出的鉴定结果，认定考察队在1989年发现的遗骨属于裴多菲，至此裴多菲死于西伯利亚的真相得以揭开。裴多菲死亡之谜的揭晓并未减弱诗人伟大的精神感召力和说服力，他一生光明磊落，为祖国为人民战斗，英勇无畏，有目共睹。他的诗歌卷卷俱在，字字珠玑，光彩夺目，他永远是世界文学史上光耀千秋流芳百世的伟大诗人。我愿意是废墟，在俊俏的山岩上，这静默的毁灭并不使我懊丧，只要我的爱人是青青的常春藤，沿着我荒凉的额亲密的攀援上升。我愿意是草屋，在深深的山谷底，草屋的顶上饱受风雨的打击，只要我的爱人是可爱的火焰，在我的火炉子上愉快地缓缓闪现。我愿意是云朵，是灰色的破旗，在广袤的空中懒懒地飘来荡去，只要我的爱人是珊瑚似的夕阳，绑着我苍白的脸显出鲜艳的辉煌。És mi mégis láncot hordunk, ide veled, régi kartunk, a magyarok istenére esküszünk, hogy rabok tovább nem leszünk. A magyar név megint szép lesz, méltó régi nagy híréhez. Itt rákentek a századok, lemossuk a gyalázatot, a magyarok istenére esküszünk. Esküszünk, hogy rabok tovább nem leszünk, hol sírjaink domborulnak, unokáink leborulnak, és áldó imádság mellett mondják el szent neveinket. A magyarok istenére esküszünk, hogy rabok tovább nem leszünk.